的时候啊，幅度3度到5度啊。这拐个弯挺费劲的。那你以为这飞机多长，咱开的车多长？好，停，哎，不转了，差不多啊，再提点杆儿，越飞越近啊，然后做轻微调整，160改150，保持住。别说这哥俩整的还挺稳当哎，啊。往后拉点，往后拉点啊，低低的歪是肯定的啊，能降落成功就是我们就非常大突破了。我再往前放，往前放，听着那个语音播报啊，数到10的时候把油输光了，保住啊，50、40、30、20、10输光，保住别动啊。停顿阶梯了吗？松手，杆松开，来脚下踏板控制方向，副驾看速度啊，60提示他一下，60推回去。咱安全回来了，光烫的，你俩给我整这个紧张，给我整挺紧张，光烫的。这要一点不会，咱就上机学。我操，哥们，要是你不在这知道我，肯定摔。他摔不知道飞得起来。刘机长啊，咋的了，谭机长？咱非常扭腰啊！这走了，整趟扭腰。什么扭腰啊？差不多，别在这闹了。一起来有点迷糊了。你别说这个，我刚才紧张腿都软，你看现在腿还有点嘚瑟呢。真的，就把衣服给人换下来，这个人他妈好，领你们去吃一个好吃的，摆平绝对开心。有干啥用呗？物质文化遗产的熏酱馆，哎呀妈呀，这也太行了！做新酱能传承这么多年，真是不易。大杨焖子，干肠给我来一块，这牛腱子必须得给我来一块啊！猪尾巴、猪脑配你。这好，哎呦我去！来呀，走一个。我瞅都上火了，他妈根本吃不了，你整个一桌子，一会儿我跟你说全给你打包。大包，我看你不吃的。我吃不了，还有仨味儿。他哥俩行，处的不错。这飞机太好玩了。是呗，我都没玩够。你俩在那开，我在后边坐的，给我坐的直迷糊。那机舱来回就动着呢，感觉特别好。本来我寻思啊，把皇后镇的机场调出来，他那个全景老漂亮了，我在那待了半个月，根本待不够啊！山上滑雪，底下泡的水，太漂亮了。明年7月份时间我安排好了，我非得带你们去趟皇后镇。那我必须得带套房，到时候咱仨我就领你们上蓝福利海钓场干一条大金枪鱼，顶着泥拽出来买。大金枪啊，跟你体格差不多。那是啊。到皇后镇呢，我必须领你俩去吃那大汉堡去。啊，这么大个那个，我必须得干一个。我跟你说，老谭，咱俩能吃一个就不错了。